美国和澳大利亚背地针对中国，究竟在密谋些什么？趁我们不注意把点燃战争引线的3个火星被直接甩向中国，又释放了哪些危险信息？各位好，欢迎收看本期节目。美国人真的是一刻都不能停歇了。结合美国最近的动作，看得出来，美国将在亚太地区对中国有点动作。美澳正在密谋其实3个火星已经扔向了中国，将直接点燃对中国的战争引线。路透社近日报道，美国与澳大利亚就导弹工业合作展开了讨论，而澳方的防长马尔斯称希望在2年后能够看到澳大利亚本土能够制造导弹。美方还将加快澳大利亚获取弹药的一个速度。你看，澳大利亚这次在美国的诱导之下，索性也不装了很多人看到这儿就会有疑问：为什么美国要把导弹放在澳大利亚来建呢？又为什么我们一开始说将点燃对中国的战争引线其实咱们来说一说。首先，我们看到美国人为什么要在澳大利亚本土来造导弹，其实并不是简单的武器技术转移，而是根本原因。俄乌战争中对乌克兰的军援，让美国在内的一众西方国家认识到了，由于长期去工业化的政策，导致军火供应变得是脆弱不堪。而拜登此前就透露过，美国弹药库存不足的情况。先不管这是不是对外界释放的烟雾弹，美国在澳大利亚造导弹，显然是美国制造业空心化的必然举措，就是为了在未来亚太地区的战场上能够有稳定的军火供应渠道。而说到这儿，有的人会说那这是美国去工业化带来的后遗症，寻求新的军火供应链。为什么说美澳扔了3个火星，导致中国的战争引线被点燃呢？这个我们就要结合美国以及其盟友最近的举措释放出的信息了第一个火星就是最近的护身军刀军演，美国联合了日、澳、英、加、韩等13国在澳大利亚展开了一系列演训华尔街日报就直接说，美国及其同盟在澳的军演就是在向中国传递信息，特别是需要注意的是，其中新西兰和汤加也赫然在列这就是我们要说到的第2个火星。美国国务卿先后访问了汤加、新西兰，对汤加美国人就是一边假装让太平洋岛国保持中立，一边渲染中国威胁论。而对新西兰，美国就是说要打开奥库斯大门，这个奥库斯就是美英澳3方组成的联盟，而目的就是为了在亚太地区进行核扩散。美国此举显然是在拉拢太平洋岛国，破坏中国与太平洋岛国的合作，提前为对中国发起战争来拉帮结派。而第3个火星就是日本发布了新版的防卫白皮书，其中有一条就是要增强联合防空反导能力，而日本的防空导弹系统已经出现在了护身军刀军演当中，说明什么呢？这一切都是计划好的，有针对性的关联行动。美国亚太化战略的紧逼让中国不得不开始备战，这3个火星就是最强烈的信号，而唯有放弃幻想，准备战斗。好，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点赞转发，留下你的精彩评论。